学的时候自己淋雨的记忆是自己在放学的时候，然后爸爸妈妈因为很忙，所以你永远不会等来那一把撑过来的伞。但是现在我居然有这个荣幸可以跟4万多人一起淋这一场雨。在我最后一秒想给大家隔空的大拥抱的时候，我的一根扣子崩开了。等一下，周深首场体育场演唱会冒大雨轻轻开唱，歌声响彻万里夜空，场内4.5万听众无惧风雨如约奔赴，场外歌迷路人自发汇聚冒雨陪伴，这就是国民歌手的魅力和号召力。6月1日晚上，周深9.29赫兹巡回演唱会深圳站隆重开启，大雨不停的下，也没有浇灭生米和歌迷的热情。周深为观众每个人都发了雨衣，周深探出在大雨中演唱，头发贴在脸上，一个雨中唱歌的周深创造了历史记录。周深和生米歌迷们双向奔赴的爱感动你我，这真是风雨同舟，深情不一呀。周深演出结束发微博，担心他的粉丝感冒，而他的生米和歌迷也关心着他。美好的相互关爱是当今这个时代最值得赞美的人间第一情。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也暂时收干净，但是里面有个小小的小惊喜，就是我变出了一个瓶子，希望大家永远平平安安。好了，我觉得以后变魔术这个事儿真的有点难，但是刚才应该还可以吧？因为刚才都不及我刚才跟那个彩蛋之间的一些争斗。同行的旅程。第一场体育场演唱会圆满结束，虽然下了大雨，但是谁狠狠地羡慕嫉妒了现场的每一个观众。如果说周深梅奔用了体育场体量的音响设备，就是为了在场馆内每个位置都能体验到最佳的听感，那深圳大运中心体育场就见证了周深的周是周到的周。安检闸口是周深定制的语音提醒，儿童节还准备了长达7分钟儿歌串烧，每个座位上的礼袋里都有根棒棒糖，提醒大家儿童节快乐。也难怪会出现词条，离开周深谁还把我当小孩。每个座位上都放了纸巾，且加了防水袋。有米子反馈，连移动厕所都备有卫生巾，现场观众包括不会淋到雨的看台都准备了加厚的雨衣，更是不惜血本对舞台的大屏和音响都增加了数量，直接放大了观众的感官体验，舞美全面升级。虽然下着大雨，却能更沉浸体验周深的 live 实力。只能说周深的演唱会舞美都已经是 next level。 台下4万多人穿着雨衣，周深却不管不顾的淋着雨走在延展台上唱歌。现场的生米说，舞台上是有准备雨伞的，可想而知，就周深的性格，他肯定不会自己撑着伞的，还在评论区回复一点不再怕的。唱歌结束后更提醒现场的观众，到家冲个热水澡，一定不要生病，一定注意安全。如果说风雨同舟深情不一是应援口号，那这次的深圳大运演唱会就是这句口号的具象化。因为周深说，一起淋过雨的人永远不会忘记对方，那你们永远不会忘记我了。周深深圳演唱会圆满结束了，在这个美好的夜晚，大家聚在这里，一起淋雨，一起听歌，这将是一个终身难忘的回忆，大家共同的回忆，真美好。